近日，钟楚曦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照片，她穿着深 V 领开叉长裙，秀出性感身材，搭配羊毛卷和红唇妆容，十分复古优雅。可以看到，穿着深 V 挂脖露背黑长裙，上演锁骨纱，搭配上亮眼红唇和时髦卷发，演绎出浓烈的复古港风。身材火辣的她，美得让人挪不开眼睛。钟楚曦的长相大气高级，一直以来被大家称为古典美女，复古港风穿搭让她硬朗的面上更加突出。艳红唇配上爆炸卷发，完全是上世纪的上流女子的打扮。钟楚曦的身材条件相当优秀，这条露背高开叉长裙微微露出她迷人的事业线，女人味十足。后背上精致消瘦的背夹骨曲线一览无遗，在其独有的剪裁中融入深 V 领的设计，让性感呼之欲出。这样的身材真的是让人羡慕。挂脖的设计全部以黑色基调为主体色彩搭配，黑色向来是风情女人最具时髦展现自己气质的单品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